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2月31日，诗篇94篇22节安尼讲：总是耶和华平时做我的关台，我的上帝做我道险的石盘。三角来祈祷，做阮的关台，甲道险的石盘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早前伫地，现在伫地，将来也永远伫地的永活上帝。主啊！你的公义遍满全地，你的信实达到强冲，你的慈爱永远伫地，对永远到永远，你是上帝。主啊！阮要专心感谢你，阮要保养你一切奇妙的所做。主啊，独独阮要保养直到永远。阮要唱歌学罗你的名。主啊，阮伫患难中求救你，阮求救永活的上帝。主啊，伫患难的日，阮求救你，你要听阮求救的声。总是耶和华平时做阮的关台，阮的上帝做阮道险的石盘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